万万没有想到，花椒搭配上梨，解决了很多孩子的问题，真的是太厉害了。知道的人并不多，今天呢就把老一辈人的方法分享给大家。下面跟着视频一起来看一下吧。首先我们准备一个红梨，把红梨呢给它清洗干净。在清洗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加点食盐、2清水。食盐清洗梨，能把梨清洗得更加的干净，毕竟食盐有杀菌消毒的作用。清洗干净以后，我们给它捞出来，把清洗干净的梨用菜刀在它的头部给它切一刀，放到一旁，用勺子呢把里面的果肉给它挖空。像这个样子就可以了，放到一旁暂时备用。10几粒的花椒，把它清洗干净，揉搓一下，把花椒上面的灰尘揉搓干净。清洗好以后，把花椒给它捞出来。好的花椒放到梨中间，再把它盖上盖子，再插上几根牙签。然后放到一个碗中，然后我们放到锅里面给它蒸一蒸。水开上气，蒸20分钟。时间到，打开锅盖，把蒸好的梨我们给它取出来，放凉以后，把牙签给它取掉，用牙签打开梨盖，把里面的梨水把它喝掉，我再把梨吃掉，连续吃上几天，你就会发现孩子的吭吭就消失了。因为呢，夏季和秋季季节交替，很多家里面的孩子呢或者大人都会因为季节交替，他会吭吭，非常的难受。我们呢在家给他蒸一个梨，就是这样吃。别换方法，食材非常简单，其实里边包含了老一辈人的智慧与结晶。它的作用一点也不简单，非常的实用。如果你家人吭吭，赶紧把这个方法收藏起来，让他多吃2天，自然他的吭吭就会消失。今天的视频就为大家分享这里啦，赶紧收藏起来，在家试试吧。麻烦大家帮忙转发出去，让更多的人能知道这个方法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谢谢您的观看。